各位伙伴，大家晚安。好，我是子杰，微笑杰克。好，那之前我们上了一些课，有些伙伴说希望之后还可以再做一点点的学习，所以说呢，现在我就研发了一些所谓的微课程，想说把一些知识、技术、经验或是一些操作的手法，跟大家来做一点点的分享。那今天是我们的微课程第一课。第一课我们想说来谈点什么东西呢？我想我们来谈一点沟通好了。沟通是人与人每天都必须要学习的一项技能或者叫能力。那我想举一个我爸爸跟我妈妈的例子来跟大家来分享。好，我妈妈常常会跟我爸爸讲说去买菜，那我妈妈会讲说什么？哎呀，去买一点点鱼回来好了。我爸一听了之后就跑到市场去，这个跑了好几摊，很用心的买了很多的鱼。我爸爸他是一个非常负责任的人，所以说呢，鱼都选很新鲜的，买很多大包小包扔回来。结果我妈妈一看，我不是只叫你买一点点鱼吗？你怎么买这么多？天哪！我妈快晕倒了。这时候我爸就会回复我妈说什么？啊，你不是说买一些吗？我想一些就是这个样子啊。我爸爸的心里是希望什么？大家可以吃很多的鱼，所以他认为一些的鱼其实就是很多的鱼。那这个故事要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就是全世界没有两个一模一样的人。这个是我们在沟通的过程中非常重要的第一个观念。我们在讲说，全世界没有两个一模一样的人吗？有些人会讲，那个要是双胞胎呢？有些双胞胎你可以看得到，它是一样的 DNA， 一样的爸妈，然后呢，他生长的家庭背景也都是一样的。但是生长下来之后，他两个人想法会一模一样吗？不见得哦。假设有两个双胞胎，一个是 A， 一个是 B。那 A 呢，他的英文成绩比较好 ；B 呢，他的数学成绩比较好。今天相同考了一份英文的试卷，考试下来之后，分数一看，哇，85分。这个 A 英文程度他是比较好的。85分没有到达他的要求，哭得很伤心。为什么我只有考85分？非常的难过。那 B 呢？他数学程度比较好，英文反而没这么好。今天他考了85分，一看，哇，好开心哦！我今天考了85分。结果呢，一样的分数，但是两个人反应是完全都不一样的。我们看到了两个双胞胎，一样的 DNA， 一样的家庭，但是一样的事情，对他们来讲，结果是完全不同的。所以说，我们知道全世界的人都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在沟通的过程当中，首先要先想到的是，你跟我是不同的人，所以你一定有你的想法，我也有我的想法。那我们要沟通之间，一定是首先要先有的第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叫做我要学会接受你的想法。有人就讲啊，接受我没有办法接受，那个谁谁谁，他跟我根本是死对头，我看了他就有气。你要我认同他，门儿都没有有些人会这样想的，但是要跟他讲的一件事情是，接受它不等同于叫做认同。你可以不认同一个人的想法，但是你不能不接受这个人是存在的，你不能不接受这个人他有他的想法在，是吧？所以说，我要跟一个人，如果真的要沟通的话，而且叫做有效的沟通的话，首先要去之前，一定要先想，我跟你是不同的人。我要能够接受你存在，我要能够接受你有想法。那我们要怎么样实际操作呢？如果说你对一个人你是有成见的，看了他就，看到他的照片可能就有点情绪上来了哈。那看到他本人的话，那火更大。各位，你要是一开始火就很大，去到那边你想跟他开骂的话，那根本不用沟通了。因为你根本叫拒绝沟通嘛，是吧？所以，如果这样子去做沟通的话，你们的沟通是完全没有效果的。所以说，我们的操作方法是这样子的：如果你要跟某个人沟通，你对他是有一点点不是这么认同的话，首先你可以先想象也可以，或是拿着他的照片，在你的面前看着他，虽然说心里有一点点不太舒服，但是稍微看他一下，然后呢，告诉自己一件事情，你可以对着照片讲。也可以在心里对他讲什么呢？某某某，我接受你是存在的，我也接受你有你的想法，我同时在心里也请你接受我是存在的，我也请你接受我有我的想法。
那我希望等一下我们的沟通可以把我们的想法都能够有效的彼此都能够了解。当我了解你的想法，你也了解我们的想法的话，我们才有沟通的机会。OK， 当你有这样的想法之后，讲完了之后把照片收起来。OK， 这个时候你再拿出你的沟通意愿去跟对方谈。我们这边讲的很重要的是改变你在沟通上面的观念，然后拿出沟通的意愿去跟对方谈。这样子的话，我们的沟通才是有效果的。好，所以今天的课程跟大家分享的是什么？第一个重要的观念是，全世界没有两个一模一样的人。第二个，因为你跟我是不同样的人，所以我要学会接受你这个人，我要学会接受你有你的想法。那有这样的想法之后，我们再去沟通，效果就会提升上来了。好，那今天这个部分的话，讲的所谓的观念跟我们的一个方式的话，我们都可以在你的工作上或生活上去做一点操作，去做一点练习，看看是不是在你的沟通的能力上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提升。好，那就是我们今天第一课的内容了。如果说大家对我们的整个微课程的内容有兴趣的话，或是说你希望接下来我们微课程的内容会有什么样的主题的延伸的话，请大家可以跟我一起来做一个互动。那可以怎么样互动呢？我们有我们的 LINE， 那这样的影片我们也会上传 YouTube。你不管在 LINE 上面或是在 YouTube 上面这两个地方，您跟我做回馈，不管你在工作、生活上出现了什么样的问题的话，都可以跟我提问。那我也会尽量的用这种下一次课程的方式，或者是我个人做一些文字上，或者说用一些录音的方式，让你做一些回馈，让你能够尽量的解决你的问题。那如果说你对我们接下来的课程希望能有哪些主题能够你想知道的话，也欢迎大家在 LINE 或 YouTube 上面的话，上面留言跟我们做一些回馈。那接下来我会把后面的课程也依照大家想要的主题来做一个延伸跟发展。那今天我们微笑节课的微课程第一课就要下课喽。那也希望我们第二课的时候我们能够再见，拜拜。